今天爸妈出门约会了，带着大姐和小弟下楼做贼了。今天咱们仨可以大展身手了。啊，今天海鲜自动是空的。难道老爸没听过？那胆小啊，咱们还可以团个建，一起去吃顿烧烤。对啊，几天没吃浑身难受。你俩看我干嘛？不就一顿小烧烤吗？走吧，这点实力还是有的。老板结单。老板菜单就不用看了，把饭菜都上一遍。啊？都上一遍。烧烤来了！哇哦，太香了！好像还缺少点什么啊？冰啤酒是吧？来，马上。干杯！一口啤酒一口饭，这样才爽吗？这波深夜团建真有实力啊！看这鸡爪哇，烤的老香了，来赶紧尝尝。嘎嘣脆可入味，这皮烤的焦焦脆脆的甜呢。深夜来点这小烧烤，太赞了！来，我教你们个烤串神仙吃法：五花肉配上生菜，吃肉不吃蒜，香味小一档。这一口下去绝了，配上大蒜，又香又辣。这才是深夜的快乐。看看这小排骨，一口爆汁，这太肥美了。五谷鸭爪做成烧烤也是很绝，这顿吃尽兴了吧？来，干杯！太爽了！姐，我们下次什么时候再团建？